你给我站住！嘿。 哥，你干嘛呢？刚有没有看见一个男的？有啊，在哪？你呀、哎，别开玩笑，有没有一个男的跑过去了？没看到。干嘛呢？你该洗头还是洗澡啊？洗澡啊。啊？哥，你去哪？我去商场买点东西。 嫂子，快点！哎，来，让我试试。好。还是我带你去别的那边更多。你俩是不是又跑那边去了？我先去换衣服。阿坤，你别再想，是我让他带我去的。快去换衣服吧，别着凉了。哎。 真好看，真好看，真好看。问你，为什么这么干？你为了救河边抓虾，也不用这么骗我吧？那卫生间都弄了那么久，叫你修也不修，那还叫我？你其人知道，还治其人是事。好啦，阿坤，这都赖我，是我想吃河虾的，你别怪小叔了。卫生间都拦好了，你俩又不熟悉水性，这要是有个万一咋办？以后想吃什么，让我去抓就好了。好啊，我想吃黄骨鱼、黄鳝、蚬子、泥鳅、小龙虾、大闸蟹、田螺，怎么样？